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淡化纹身妙招。很多人为了凸显个性或者一时喜好去纹身了，有天忽然不喜欢了，或者是需要应对一定的场合时，想要淡化纹身有哪些小方法呢？一，在特殊情况下可以选择用专门的遮盖纹身的遮瑕膏，可以应对临时的需求。二，去医院做激光，多次激光也可以让纹身逐渐的减淡。以上呢就是淡化纹身的妙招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